继续来看客家100嘅专题报道，野球我们讲系国球，喺台湾发展超过100年的历史诶。喺民国62年嘅下，台湾外交风雨飘摇，过唔稳嘅时节，金龙首将、美国中学、华兴中学也到喺3级野球嘅国际比赛上赢打头名，令大家都感觉佢光荣哦。睇下光荣嘅后辈，还看得到行业成万嘅国球嘅成果，对日本输嘅意思，甲日农工风通日本，到战后初期，企业被竞争，国手受碰嘅变数样，都看得到许多行业，也为行业喺台湾野球历史上留下过精彩嘅一页。大块相本，伊将于上个武拍录像片，系1931年嘉义农工打入甲子园嘅世界情景。佢哋对南台湾嘅球区虽然先比冇打到冠军，但是佢能引进大变嘅精神，得到天下甲农嘅好名声。一个由台湾的汉人跟原住民为主体所构成的棒球队，在这样子的一个甲子园比赛当中，得到了这么好的成绩，那其实证明了很多事情。就是台湾人开始从棒球借由加农，从棒球上面找到意义嘛。大家套投手球风真风行嘅选手，按照5名册，佢係同期時嘅主戰投手，每班投4場比賽，佢係苗栗嘅客家子弟。其實從苗栗搭到早期，算係野球選手嘅搖籃。日本時代石油、父母呢鐵路嚟條飛下，做下成立野球區，培養出一道嘅角色好手。台湾当时很重要的一个发展棒球的一种形态，就是那种会社的棒球，或者公家单位的棒球。那我们可以试想，如果竹东的台泥打棒球的时候，苗栗的中友打棒球的时候，他们的员工跟他们这附近的人也会间接或直接的参与。就係當年鐵路區嘅應用，係強調強大型嘅挑戰。從日本時代到台灣降服初期係真有名。日本落日本嘅苗栗鄉親，立刻講到佢係有真正嘅影響。佢嘅愛好到他在日本話泰山，達到40公社係以參加嘅成員啊，所以講可以所講，苗栗縣以代表性嘅棒球嘅代表人物啦。除咗用應用之外，就係苗栗子弟青陽川是新疆中友區嘅球員同教練。民國39年，苗栗土地協議了後，青陽川用應用嚟到聽秀，係套省運會後第100腳故鄉嘅戰袍，是拿到前3名嘅好成績。日本款球變做係三項鄉親請主要嘅有關法通。在這個當時的醫療條件比較少之下，那棒球就成為一個苗栗縣的縣球一樣，大家民眾有比賽後一窩蜂，整個球場都是民眾這棒球大家都非常的熱愛，這樣子。不過民國42年，青陽川同中友野球區全區差唔多20幾人，到球區建工業了後，才因為拍攝恐怖，當中就球員本人指控係廢鐵，做下就會關，對苗栗嘅野球運動受到靜態影響。他們被抓走這群人可以說是苗栗的棒球的精英，他們瓦解之後，當然也代表着苗栗縣的這個棒球程度，棒球實力是受到很大的打擊嘛。經過5年8個年嘅時間，青陽川出來了後，繼續為中友做事，為指頭建工國小野球區。從同期時林妙松教練帶領嘅泰同國小，開始一團人類嘅野球競爭。喺相對嘅泰同國小嘅入面，每套民國55年到57年，連續3年拿到中部旅演系嘅冠軍。相對家嘅情形，同期時做教練嘅林妙松先生，拖嚟下還係前鋒性嘅用。一直支持建工國小，所以建工國小大部分都養呀泰同嘅啦。但是我畢業以後佢建工國小冇辦法同埋泰同打。事後苗栗泰同國小表現暗紅嘅時節，關於發生另外一件野球大事情。民國57年，日本經營出頭野球之父蔡國祥嘅牽線下來到台灣進行春訓。
有一边专长嘅青阳圈，未利用安尼机会，但一边记录关外球员进行嘅训练方式。他要把日本当时候最好的、最顶尖的训练的方式也一并记录下来嘛，希望能够带回这个苗栗，那用作他在训练球员的这个当做一个参考。不过，在台湾民国60年以前嘅三项假球史，天天球员嘅个性还有金融小小，同海外大型嘅好表现，差唔多本人同标配的。但是苗栗抗议为台湾野球嘅付出，实系以普及球奖，为后来嘅野球发展打好基础。香港新闻嘅记者出发报道。